起来了，开门，起来，林墨，起来啦！别，快点！说好了，媳妇呢？大家起床吃饭啊！最后一幕，相信我，我们是不可能最后一幕。青花瓷。魔力，这就是魔力。包租婆该修水龙头了。把你叫起来了。哎呀，我可以把这个叫起来。等下是帮我起床，帮我滚一下。起床！快点！起床！帮我滚一下。起床！起来！高瑞，来杯酒啊！起来！来杯酒啊！跟着我，君君还能跟着我沉醉。干什么？哎，我跟你说个实话。哎，胖子。拽不起来，拽不起来，太重了，比我还重。待会儿我给你推。不。起来了。又不是多少人说。起来了。我绕词语。11嘞。哦，烧藏起来了吧？啊！你干啥？把这个来。11，哎，别过来11，快点，快点，别，活过来了。给我反过来。起床，快点。别说了，先起来了，起床，磨。快点。不要吼了。起床。你怕假唱我怎么上不上去了？啊？起。水了。你看见了？
包租婆怎么突然没水了？包租婆，水不要钱啊！没水了。没水了？每天早上都没有。有啊，我说他水压有问题。你开下去的是水压的原因啊。让我去你的床上。我下来，我你让开。没水了，包租婆。你快去解决没水的问题好吗，包租婆？对，你去解决没水的问题。你怎么又藏到这儿来了呢？你怎么在我床上啊？我怎么不能在床上啊？你怎么可以在我床上啊？我怎么不会在这床上啊？走了下去了，这个已经搞起来了，下一个就弄11个了。有啊。哎，我这猴子姿势好，我无法形容。我没穿高大紧的衣服了。你还真穿我衣服啊？你以为呢？我没衣服了。好吧，我都穿一件。啥呀？他发现了吗？点了。你回去洗个样子。比如说有人来叫我起床的话，然后当时我心里面就会很烦躁，你知道吗？我就很想把他打一顿，打一顿，然后把他再送回床上去，你知道吗？几个人的睡还在这儿吧？限制啊！点啊！起了！快点！我们被被子给捂住了。这被子怎么了？风衣说这被子有魔力啊！来了，魔力。点了，小瑞，快来我的10亿了，洛洛快叫他们了。有3个嘞，我。那我打不过他。啊好烦啊你后了。对呀，太恶心了你。你别说，真是。 Bad boy，你个坏男孩儿。你 bad girl。哎，十一，你也买英克斯的衣服了？
吃没有？这会儿吃完了都。吃不出来。苹果，啊，走过去。吃饭了，快点。干嘛？丑了！你看我现在这么丑的样子。行啊。快点，快点！起来啦！